本周讲量化特别邀请到2位成功的女性企业家，如何以专业和实力诠释当代女性的面貌，如何能在工作中发光发热，更要平衡自己的家庭与事业。那家庭还是要维持啊，所以呢，就是会集合我的先生呢，他付出非常多，也牺牲很多，所以他成就我，让我可以全心全力在工作上面做冲刺，然后他就退而求其次，在工作上再做很大的调试。那同时间呢，我也有我的大阿姨帮我带孩子，所以家里面的东西我不需要，孩子也大了，所以不用太担心，所以我觉得还蛮感恩的，孩子自己也都学习都还蛮好的，所以我就可以专心的去在工作上可以做很大的一个投入，展现自己。咳嗽的原因有很多，严重程度也不尽相同。严重咳嗽并不代表疾病非常严重，反过来说，轻微咳嗽也可能代表疾病已经相当严重，因此我们不可以掉以轻心。健康人生单元由嘉联太平医疗网医师巫希璞解说咳嗽原因。一般来说，就是大多数咳嗽基本上都是感冒或者流感。那这种情况下，大多数一般持续几个星期有些持续久的可能1个月、2个月。但是如果你咳嗽超过2个月或者1个月、2个月还不好，这是第一。那第二呢，你如果一般2个星期之内你咳嗽有好转的表现的时候，虽然还在咳嗽，但是有好转了，那这些都是 OK。但是如果你咳嗽超过1-2个月，或者说2个星期咳下来一点没有，越来没有好转的现象的话，你应该要考虑看医生。迈入视觉时代新节目，影片行销很重要，且并不复杂。实际上它非常简单，使用影片来宣传或行销你的品牌、产品或服务，一个强而有力的行销活动会将影片融入其中。我们来看一则关于汉堡的广告。同样的广告，用3种不同的方式表达，你的感受会是什么？首先，只有文字来表达，看完之后，你可能对于产品完全没有什么概念，对于产品几乎不会有任何感觉，也不会激起食欲，更别说消费的欲望了。丰富在美华人生活，讲量化，本周6晚间8点起，新闻台首播，周日同一时间，超视无线台34.5频道播出，欢迎观众锁定。东森新闻团队洛杉矶报道。